中国我属柴曲方，天生就是个雕货。他是一名爱国的嫖客，性上瘾者。爱国嘛，他爱，但不能阻止他逛遍慈县大街小巷，每一间发廊、按摩院、洗脚屋，淫窝之名种类繁多。他让多少女子染上了性病，为了一己的爽快，寻欢之际，故意让雨衣脱落，或以淫之诱惑。由于抑郁激动，受不了强烈刺激，当伟大的爱神命令他冲锋陷阵为国争光时，他却常常阳痿得一塌糊涂，便捷失守，溃不成军。还要能把那一滩污秽骑下去，多么恶心。起初他像生大炮一样喜欢曲奇，后来跟老毛一样重口味，专挑有夫在家的妇人。他还偏好收集荡妇褐色的阴毛，制作成狼毫笔，沾满了红色的精血，书写满江红我爱走过的迎娶宋国。他并不讳言平生两大爱好，多么革命家的口气，一是爱国，一是恶逼。因为这类人天生就是个屌货。